臣妾要告发熹贵妃私通，秽乱后宫，罪不容诛。这句台词大家肯定都很熟悉，这就是祺贵人告发甄嬛与温太医私通时说的话。祺贵人虽然的确急躁莽撞，但是大家有没有疑惑过，祺贵人为何敢以全族性命为誓？今天就让我们来细说这背后的3点原因。先来介绍一下祺贵人。当时皇上不愿再选秀，于是皇后便提议在平定年羹尧的功臣府里选适龄女子入宫，便挑了瓜尔佳文渊为贵人，封号祺。祺贵人初一入宫，就选择住在甄嬛的碎玉轩中。他对丫鬟说明了其中缘由：出人头地是要紧，但也不能当了出头鸟被人算计。皇上喜欢婉嫔是谁都知道的事，跟在婉嫔身边不会吃亏。由此可见，祺贵人很明白，在后宫中必须收敛锋芒，万事不可当出头鸟，不要被人忌惮算计。但是为何在甄嬛回宫后，他却如此莽撞，敢做揭发甄嬛私通的出头鸟？首先便是因为当时甄嬛回宫盛宠不断，但是祺贵人却骤然失宠。皇上在甄嬛宫中用膳，祺贵人便又使出装病的伎俩，派人来甄嬛宫中请皇上过去。启禀皇上，储秀宫来人说祺嫔身子不大痛快，皇上可要去看一看。但是当着甄嬛的面，皇上便拒绝了。不痛快就找太医，朕又不会治病。在下人去回话后，甄嬛却开始劝皇上去看祺贵人。不如皇上去看看，臣妾陪着皇上走走，就当是消食了。皇上自然应允。而这一边，祺贵人在知道皇上不会来后，便在宫中责骂宫人：谁说皇上不来瞧本宫的？都是你们这起子见人挑唆，一味的讨好永寿宫来作践本宫。此时皇上与甄嬛却到了宫门口。大胆！皇上小心！皇上在此。如此一来，皇上就看到了祺贵人蛮横无理的模样。且祺贵人方才称病，现在这样的场面，他的谎言也不攻自破。而在一旁的新贵人也诉说起祺贵人的恶毒之处。臣妾是因为佩儿从前服侍过熹妃，熹妃自从有了身孕以后，祺嫔就一直怨恨，所以他就经常拿佩儿出气。皇上听后震怒，便决定责罚祺贵人。瓜尔佳氏，目无尊上，擢降为贵人。皇上，迁居交鲁馆，即日起闭门思过。如此一来，祺贵人彻底失宠，他岂能不急，又岂能不恨甄嬛？若此时有机会能扳倒甄嬛，他一定不会放过。于是皇后便给了他这个机会，这就是第2个原因，皇后对祺贵人的利用。甄嬛离宫后，祺贵人便攀附起了皇后，与皇后关系十分亲近。祺贵人被禁足后，皇后来看望祺贵人。臣妾给皇后娘娘请安。祺贵人一见到皇后，就开始诉说起了自己的委屈。皇后娘娘，您终于来了，臣妾被关在这里，可要憋屈死了。皇后听后说道：这里跟储秀宫比是差得多了。于是祺贵人下跪请求皇后。皇后娘娘，求您救救臣妾。皇后便开口道：很快就到中秋了，本宫会去劝皇上把你放出去。你也应该知道要怎么去回报本宫的恩情吧。此时皇后帮祺贵人，就是心中已经有了算计，想让祺贵人当那出头鸟去对付甄嬛。祺贵人已然恨极了甄嬛，自然不会拒绝。当然，仅仅因为皇后为祺贵人求情，还不足以让祺贵人以全族人为誓。皇后心中知道甄嬛与温太医并没有私通，所以她要做的不仅是要让皇上相信，更是要使祺贵人相信。因为只有这样，祺贵人才会心甘情愿当着出头鸟。所以皇后刻意诱导，再给祺贵人一点线索，让祺贵人摸到静白与甄嬛的侍女丫鬟身上。静白师傅有什么话赶紧回来，也不耽误师傅清修。是。这样一来，让祺贵人更加相信甄嬛是真的与温太医私通。皇后从一开始就没有想着把一切真相告诉祺贵人，而祺贵人在发现这些线索后，自然会想着有这样的人证，又有皇后的庇护，这个计划一定天衣无缝。正因为皇后的算计，才让祺贵人认定甄嬛与温太医有私。当时祺贵人失宠，他认为这不仅能让甄嬛失宠，还会使自己能重获皇上宠爱的机会，所以祺贵人才会如此轻易就当了这出头鸟。
最后其实就是因为祺贵人自己以及他的母家。我们之前提到过，祺贵人刚入宫时十分谨慎小心，看着倒是个聪明人，但是之后甄嬛失宠，祺贵人开始受皇上宠爱，他便不免恃宠而骄。在花园中见到甄嬛时，他虽然位分比甄嬛低，却并不向甄嬛行礼。她只不过是个失宠的嫔妃，现在又是个罪妇，何必跟她行这样的大礼？在大庭广众之下，他尚且敢如此狂妄，可见祺贵人的愚蠢无知。也正因为如此，他才会被皇后利用。也正因如此，祺贵人在抓住甄嬛错处时，才会如此莽撞，选择自己检举揭发。当然，这也不得不提及他的母家瓜尔佳氏。从祺贵人最开始入宫之时，他身边的丫鬟便说过：小主进宫前，大人千叮万嘱了，小主进宫必是要出人头地的。由此可见，祺贵人的母家瓜尔佳氏野心勃勃，他们让祺贵人进宫，无外乎是为了让祺贵人为他们谋得利益。而在祺贵人入宫后，因为甄嬛被设计误传纯元皇后就医，皇上震怒，便惩罚了甄嬛。碎轩已经修好了，你去带着思过吧。甄嬛由此失宠。而祺贵人的父亲瓜尔佳鄂敏与甄嬛的父亲甄远道本都是平定年羹尧的功臣，但是瓜尔佳氏鄂敏却在皇上面前陷害甄远道。前一次，奴才向皇上禀报甄远道私藏钱明氏的逆书，这次甄远道又不写诗谴责钱明氏，以正立场，奴才怕甄远道真的心怀异妄。之后又建议皇上严惩甄远道。启禀皇上，甄远道心存异妄，不思悔改，奴才以为该当重罚。大家可以看看，甄远道在听到鄂敏说的话后十分震惊，可见他也没有想到昔日的同僚好友竟会在此时落井下石。于是皇上就下令处罚甄远道。甄远道，革职收监，其家眷捐进府中。这样一来，甄嬛失宠，甄远道下狱失势，甄氏一族再无可能东山再起。由此可见，瓜尔佳氏是何等嘴脸。那么，在祺贵人怀疑甄嬛私通时，要收集宫外的证据，一定会联系自己的母家帮忙。瓜尔佳氏自然也会知道此事，他们会如何选择？自然是会选择利用此事扳倒甄嬛。所以不难推测，祺贵人敢如此行事，不惜以全族人性命起誓，不仅仅是因为他坚信甄嬛私通，更是因为有瓜尔佳氏的背后受益。这样一来，祺贵人便更加觉得有恃无恐，这才敢自己堂而皇之的当着出头鸟。臣妾要告发熹贵妃私通，秽乱后宫，罪不容诛。祺贵人狂妄愚蠢，在失宠后恨极了甄嬛，所以才会轻易被皇后利用。而瓜尔佳氏背后的助力，更加坚定了祺贵人要揭发甄嬛的决心，这才会让他心甘情愿、信誓旦旦地做这事情的出头鸟。